乡亲啊，后礼拜三七月半，真侪家庭爱上班做功课，无遐多普渡拜拜，要安怎才好咧？有一种的行业拜道的服务，就是庙方甲通路业者合作，大客普渡。参加普渡的民众讲真方便哦，来拜拜就好，拜了就甲祭品捐出去。今仔日伫咧台北市，就有一场规模高达到5200箱的拜道的服务。业者来透露，讲每一年代替人客来普渡，会当收2亿。哦，你们的腰瘦了2公分了啊！哦，我小腹不见了。规排桌啊，差不多要出动20个人，才会当分工合作，将这一箱啊一箱的普渡的敬品，加摆伫桌啊顶，总共有5200箱，代表5200的家庭。东西都给我们准备好好的，一箱一箱，一袋一袋的，所以我们只要人来拜拜就好了，很轻松。为了方便信徒，庙方表示讲，这款的普渡的服务已经办15年啊。什么是普渡？其实是一种服务，就像结婚的时办道同款，会将所有的敬品拢穿好势了后，会甲摆伫桌啊顶。庙方讲，这是大客普渡，其实这个服务真好赚。集结大概100多个，那含我们的自己的员工，还有所谓的大概一些厂商的一个协助，大概业绩就今年大概上看是2亿。以我们来看啊，就是大概是165亿。超商甲卖场的生意人拢是要抢攻这个商机，超商甲白沙墩的妈祖动漫的角色。推出联名箱以外，嘛甲镇南宫、朝天宫、北港武德宫等代办普渡。今年头一摆有宠物版的，甲镇南宫、朱湖宫、甲基山天后宫合作。跟四大宫庙的合作，那每一个这个随祀塔都有到过宫庙过炉，就可以带动相关的业绩成长30%以上。生意人伫庙方的协助下，结合习俗和民众加正利便，钱公益摊。Hello， 我是庄宇杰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